刚入梅雨季的长安城有些闷热，但挡不住长安城里人们的雅兴。他们三五成群的吟诗作赋，兴致勃勃地欣赏霓裳舞韵，更有些爱好运动的人们对骑马击鞠是乐此不疲。这些繁盛祥和的景象，全仰仗化身为城内六都尉的极限男团。别跑！他们每日辛勤维护城内治安，为碰到各类疑难问题的人们排忧解难，让长安城名副其实的长治久安。好累啊！哎呀，办了一夜的案，昨天又抓了360个坏人，腰扭了。今天，哎呦，各位都尉大人，办案刚刚结束，辛苦，来，赶紧里边雅间请。走。哎呦，好久不见啊，都在呢。今天阵仗比较大啊。哎，各位大人请坐。好。各位大人，这是我们小店新酿的长安醉，各位大人尝一尝，解解乏。长安醉啊，我们是成天累，完了就喝长安醉。我昨天日理万机的腰给扭了，办案给腰给扭了。对，你们呢就好好的今天呵护我，然后呢多亲亲我，也让我上小月月的热搜，好不好？什么叫上上我呢？岳云鹏，你是我见到全世界唯一一个被男星亲的最多的男星。你身上有魔力，你知道吗？有吸引力，蝎子粑粑多一份。哎，有人来了！哎呀！各位前辈好啊！我是新来的都尉啊，任嘉伦。前辈们多多照顾啊，多多照顾。又一个伦伦，我就坐这儿了啊。伦伦挨着伦伦呢，天伦之乐组合。天伦，嘉伦昨天晚上忙啥呢？哎，啥意思啊？哎呦，这啥意思啊？出事了，我的刀呢？大人！我的妈，吓我一跳！没了？什么没了？人没了，大人们，赶紧给我出来看看吧！人没了，来案了。快快走，大人，我儿子啊在这吃了糖葫芦，人没了。哦，小孩没了。走。哇，哎，那怎么了？各位大人，司城命各位大人火速查明这条街沿街商铺的失踪人口，查验完毕后即到镇安司复命。司城就是官儿，我们是他们的马仔。走啊，查人口还干啥呀？查人口啊！叔叔，怎么了？叔叔，爸爸不见了，快帮我们找找吧！怎么了？你是官府的人吗？我是的。怎么了？哎呦，我儿子不见了！怎么没的？你看今天早晨呢？啊，我们就要开业，我儿子呢？在这画这个团扇，不大会儿的功夫，你看看，儿子就没了。啊，对了，哎呀，官人呐、啊，你看看，他们就留下这个东西呀、啊，这也不是我家的东西呀、啊哦。有人给你留下这个东西，能带我去下现场吗？来，官人，你看看吧。不用担心，交给我来处理啊。老先生，这样你放心啊，宝贝儿放心啊，我去找你爸。找你那就多谢了。东西我暂且带走。好。什么情况啊？这是？突然是你吧，突然。是啊。我今天早上在木桩准备开门的时候，我的孩子就在我身边玩耍，他是在衣服下面钻来钻去，然后就不见了。这是什么？我们店里从来没有过这个东西，是不是这个把我孩子弄丢了？都尉大人，哎，这个是我老婆刚才这里丢的时候留下的一个，这我也不知道这是啥、哦，您快给看看吧。哎呦，这是个什么呀？糖。
给什么了？给你什么？你自己心里没有数吗？给我个扇子啊！扇子？那你们给啥呀？给我一个碎片子啊！这个啊，给个碎片子啊！碎片子啊，都是碎片子。你有吗？我是给我个扇子。咱们现在先别着急，镇安寺。有请司城大人。哎呦！几位都尉，连夜办案，不知你们调查着人口失踪案有什么收获吗？有收获，来吧，把碎片拿出来。拿着。哦，玄武、朱雀、白虎、青龙，大家请交上自己的碎片啊，我们拼凑一下。来，合起。哎呦，有点力，可以，卡住了，这是中间的。哦，这是什么呀？是哦，那个朱雀、龟嘛，龟蛇，哦，玄武，这些令牌碎片一出现，我心情非常的焦虑。这是什么意思？有什么意思？这说明今晚长安城要出大事儿。在我们的长安城，朱雀、玄武、青龙、白虎四个方位，分别对应着四扇时空之门，同时中间这个就是我们玄黄塔镇守的中央时空之门。每扇时空之门需要两把钥匙才能打开。如果五扇里边开了三扇，则今晚长安城将不复存在呀。所以你们将承担着镇守长安城的重任。我们每一个门，如果你们守卫成功了，我们这个望楼上就会显示黄旗；如果守护失败了，就显示红旗。但是，刚才已经有线报了，在你们当中啊，已经有贼人混入，盗走了这些时空之门的钥匙。他的目标是要打开这些时空之门。没关系，这个就是考验我们智慧的时候了。大人，玄武门藏经阁有贼人出没，请火速前往。我们出发吧。稍等，我们要送上武器，诸葛连弩。还有就是我们 vivo X50 系列 5G 手机，它强大的微云台主摄会帮助大家，不管是在白天黑夜，都能找到线索。好了，时间不早了，现在已经是4:00，守护长安城就靠你们了。好的，等我们凯旋而归。你要我怎么走完今天呢？难啊！跟着亮亮。对，不是天会晴，雨会停，跟着我一定能。跟着亮亮一定行。是吗？还有一种可能，就跟着我一切归零。不是，咱有几拨人啊？两拨人，宫门人是有钥匙的。你有钥匙吗？没有。我只相信你。我没有钥匙。行。亮亮，你有钥匙吗？啊，你有钥匙吗？没有钥匙。嘉伦，你有钥匙吗？那刚刚不都每个人把那个碎片都摆出来了？对啊。藏经阁。哇哦！哎呦，里边有一位胖男子。诸位都尉们，我呢是玄武门的正门司高先生。那想要入我的玄武门呢，就必须要懂诗词歌赋。我刚才做了一首飞花令，突然间闯入了一群黑衣人，把我中间的字全部都偷走了，所以要拜托各位帮我找齐这些字。得分最高的人之后会有优先条件，并且你们手中的连弩可以攻击黑衣人，也可以互相攻击夺去对方中的字。去哪儿找啊？就在藏经阁附近。哎，所以真的要赶快了。按住他呀。哎，还有一个。你开始了，这就给我叫来，拿出来，去屋里关起来。打开，咱先打量，看看是什么。随字，他身上不写着吗？这个给我行不行啊，迅哥？可以。我先抓，我那啥，随但愿前面随风潜入夜嘛。随风潜入夜，对。迅哥，你有钥匙吗？没有啊，什么钥匙啊？你咋啥？你说什么钥匙？问一下啊，没事。这个人从哪上楼啊？这儿。我走这边，你走那边啊。欢迎登录新浪微博，关注东方卫视极限挑战官方微博，边看边聊极挑故事，也可进入极限挑战话题页参与极挑听我的极挑者联盟互动，每周解锁惊喜彩蛋。哎，好了，别翻了，人张，把东西交来。快，这儿有水了，快出来，有水，别那啥，有水的都潮了呀。来，拿来吧。为什么当坏人？人间正道是沧桑，不知道吗？好了，拿走了啊。成功，站住！开始，站住！你啥字儿？春。行，咱们出去吧。啊，
还是出去找找黑衣人吧。哎，那边好像有人嘞。这儿，站住！别让我费劲了啊，兄弟。哎呦，太滑了。好，九。我找到一个。哎呦，亮亮拿了一个天字。这儿这儿，天长地久。但愿人长久，天长地久，有天长地久有时尽。然后，我是个人，人在哪儿啊？深林人不知，深林人不知吗？深林人不知，对。春。我跟你说，找黑衣人没用，没有意义。找黑衣人，哎，能想到啥算啥。中了。来，哎，你打我干嘛？我可以，我赢了。你打我干嘛？打你，然后你的都是我的，给我一个，我随便挑一个吧。还有这规矩啊？我找一个，这个、啊、我都不知道什么字儿。亮亮，你今天这个身份暴露的有点快、啊。没有，我打一个，很不是很正常吗？你打谁了？迅哥，拿一个。你把迅哥崩了。打我啊！你打我没有用啊，打我你也不那啥呀？哎，哎，没打着。我回来了。我回来了，给我给我，是吗？还给我。没打着，没打着，没打着，迅哥，没打着，不记我。打迅哥呀？打我干啥？把我给打回来了。你们不能这样，你们这种守株待兔不合适啊。那就进到这个以这小亭子为主吧，进到这亭子里边就不能打了。但愿人长久。哎呦哎呦，不好意思了。哎呀，你说说你说说，你拿我这个字没用啊。没有，我先拿着。你给我透露一个你什么身份。我什么身份我也不知道什么身份。那你有没有钥匙？那你有钥匙？我没有。那你怎么知道钥匙？因为我问他们，他们都有钥匙。他们都有啊？不是，你先告诉我你有没有。你为什么要加子弹呢？不是，你先告诉我你有没有。有什么？钥匙。啊？咱们自己别打，自己别打，咱们去打黑衣人去。离他远点，离他。凶多吉少的伦伦。黑衣人呢？没装弹呢，是不是？你是不是没装弹呢？啊，打着你了！来，哎，打着就是他的了。我打了，我打了。我知道，枪怼着他，师傅，枪怼着他，要不要？哎呀，你们是有点结盟的意思。没结盟。太好玩了。我不打，我不打。怎么突然要结盟了呢？还有这一招，打着了，跳出来。你在这儿拿没有用。没事，先给我吧。别打我，又打回来了。自己人，自己人，兄哥，走。自己人，自己人，你查什么？走。咱俩子弹碰上子弹，我太帅了！我来了！啊！没有了！哇，你们都没有子弹 ！Oh my god！ 啊，好，太难了，这太难了，一路上。我把草这先放这了，免得老在这候着。随风起言如意，亮你太坏了啊！不是，太有意思了，你知道吗？这特别把我带到小孩那个时候了。咱俩相互打没意义。有意义，观众爱看。你有钥匙？我有，但我没有。你有没有？你今天帮我，我不打你。我哪期不帮你哥？走。你在哪儿找着？你带着我找俩去。我刚才在那边那房子。哎，这边过不去啊。
这样不好、啊。不是这样吧，哥，我看那啥字儿，我忘了。龟，龟是哪个来着？别跑，别跑，别跑！好，打着打着。我打着了，你老打我干嘛呀？你老打我干嘛？不是，我见人就不得打你啊！谁打谁了？为什么要欺负伦伦？我没有欺负他呀！浩立威兄弟为什么要欺负伦伦？啊？交出来！不能交！太子在这儿，谁敢动我？谁是太子啊？我！谁敢动我？别打我！你别打我！真敢拿太子的礼字儿吗？传给你，送给。进亭。十。天长地久有时尽吧。进，往哪儿跑？往哪儿跑？往哪儿跑？走！我跟你说，跟他妈不能，必须得玩点阴的。亮亮拿的什么？被伦伦抠下去了。抠下去了？还能抠字儿？我天哪！这是一场大战，是有计谋的。越抠进去了，没了。越抠进去了。字儿字儿没抠进去了。啊！哦，对，这贼哈。哎，这个挺贼的，你是啥字啊？这挺贼的啊，你是地啊。嗯，小伙你看还是有脑子啊、嗯、好，啊，哦，我还有东西啊，谢谢谢谢，恭喜你获得一次提示机会，你可以向高老师询问一个字在诗句中的正确位置。哟，来，我给你，我给你，给我，乖，拿吧。太讨厌了你。亮亮，我给你，我特别开心。蹦你蹦你。哎，哎，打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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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打 了, 打了。所以说，该在这坐着还是得在这坐着。别打呀！别打呀！哎，你打我也打你，惊是啥呀？林什么草惊风，林龟草惊风，林惊草龟风。那我要不要用我的锦囊？我有一个锦囊。名师出高徒，网课选高徒。恭喜您将获得九元就可以报名的小初高全科名师班的高徒课堂为你提供的一次提示机会。高徒课堂大部分都是清华北大毕业的老师，你可以向我高先生询问一个字在诗句中的正确位置。你问我，就帮我吧。行，这个惊惊惊的位置，惊风惊的位置在这儿。草惊风啊，草惊风。这不是临岸草惊风吗？好，没了。这是归雁入胡天。呀，齐了，找完了，找完了。
在这儿呢，我真的要恭喜一下王迅老师，迅哥，他呢是获得了9个名次，因为在这个“但愿人长久”当中呢，他是加分很多。哦。所以接下来有一个福利要给到他，可以收获一个锦囊。他呢是一个神机弩，你可以用这个神机弩呢攻打任何一个都尉，并且可以从他身上抽走一个精品。对，哦，迅哥，那你接下来呢有另外一个权利，就可以选择我们极限男团的其他兄弟进入玄武门关的顺序到底是怎样的？你们需要按照他定的顺序依次进入门关。现在门关内的3个抽屉中都是神兽碎片。你们进去之后可以选择查验或者是替换碎片，如果最后3个抽屉内出现2枚钥匙，此扇时空之门将会被打开。哦，反正我得后边进，我觉得后边进能看清楚一些情况。那让我，你第一个先进好不好？我不知道，我进呢。对，你先进。我第一个，我第一个进。我最后一个。大飞，你为什么最后一个进？我告诉你们啊，这顺序第一个进最危险，他肯定能被第二个人验出来。我告诉你，先进的人就好人嫌疑少。对，你肯定有问题，你肯定有问题，你极力最后一个进，甭管有没有，哎，反正我有一伙人。你怎么知道那么多呀？咱们公文人就这样，第一个我雷子，好，第二个亮亮，第三个伦伦。第四个嘉伦，我第四个啊，你第五，反正我就倒数第二个，你最后一个，可以，走，好，雷子，哎，我先进，走，我第一个。这里是玄武门机关处，在你眼前有一个机关盒，哎呦，做的真好哎，中间是3扇机关门，现在机关门里面没有钥匙啊，你有2种选择，第一，调换1扇机关门里的东西，第二，查验3扇机关门里的东西，哦，所以你的选择是。我是可以打开全看，然后也可以把我东西放进去，对吗？对。那我第一个来，我什么也不知道，任何信息啊。耶。第一个什么？神兽碎片。啊，好。第二个是神兽碎片啊。啊，都是碎片。我也没有钥匙，我是好人。我出来了。你选的什么吧？你先说。我选的燕。你是第一个，你验什么呀？我又没有钥匙，我什么都做不了，我只能选择验，看里边有什么。如果我有钥匙，第二个人会知道我的身份，但我什么都没有。那我一验你不就验出来了吗？不就？你验，你先验一下，就验它，去吧。出来说实话啊。你好，你有2种选择：调换1扇机关门里的东西，查验3扇机关门里的东西。你的选择是？我现在还挺信任雷子的，我觉得。我现在觉得谁有问题？亮哥有，亮哥太拼了，玩游戏。亮亮啊，你相信我，他一定不会验你，他一定会放钥匙。对的，因为他验你没有意义。对，守门人他也可以验，他要知道前头的人是不是红门的人。不用啊，不用啊，没必要知道。第一个人如果雷子有钥匙，那没有啊，一把钥匙打不开啊，验不验无所谓啊。那咱咋赢啊？关键咱咋守啊？不是守门人，如果有钥匙，你得把钥匙拿出来。哦，是吗？因为我没有钥匙。我也没有钥匙。对啊，我也没有钥匙。真没有。没有钥匙见了鬼了。亮亮这么纠结，我觉得他有问题。他出来如果说他验了，那就说明是红门人，肯定。是不是？对，肯定。逻辑清晰。来了来了，什么情况、啊，亮亮？怎么样？验了，你验呢？啊，你没放钥匙啊？我放什么钥匙？我没有钥匙，我要放什么钥匙啊？那为什么这么长呢？验我？我得在里面刷几拍，我得分析一下，显得我有智慧啊。好，知道了。我告诉你，为了证明我验了，我可以告诉你的石头大小，好吧？就这么大块。你拿手比划，仨不一样大。这么大，差不多。啊，这仨是一边大呀？你唬弄我呀？就这么大呀！我得找着，我得抠着石头一样大的呀。这仨石头放进去啊！一会儿你们出来，
凡是验过的啊，对比一下，好不好？啊，第三个去吧，我来走。你去能看出亮亮到底有没有啥情况？你好，你的选择是？我现在确定了，我和亮亮还有飞哥和月月。我觉得我们四个人，你和我一样，我们都是现实世界派来的。现在好多的人啊，都来到这个虚拟的长安梦境中间，久久不能自拔。我们的使命就是要唤醒他们。这个是你的任务，要打开时空之门。哦，这就是钥匙是吧？嗯，你的身份千万不能泄露，切记切记。其实我觉得我第三个进来我是可以验的，因为不差我这一个钥匙，但是我觉得他们第一把应该玩的会比较安全，所以我怕亮哥没放，你知道吗？我放，你挑选一个，我放最右边，所以我尽自己的一份力，希望我后边的这个同僚们也往里放，第一把我们就要先赢一把。哎呀，轮子，我一看轮子这眼神儿，我觉得有情况啊。你干啥事了？首先问你，看啊，然后里边有钥匙吗？我先告诉你们实际里边情况。嗯，实际里边情况还是仨石头，就跟刚才那个鹅卵石大小差不多。那你就是说你选择的也是验是吗？我只能验啊，只能验啊。那不是一个选择就是放石头，一个选择就是验，我只能验。哦，那进吧，往里进吧。我去了啊。都装守门人。哎呀，我最后一个进去，我会知道所有的线索。我会进去以后一一把你们灵魂的味道都闻到。哎呦，我早就闻到了，我闻20年。哎，我告诉你，有身份的人他是有恐惧的，恐惧是有味道的。你现在就一大堆味道。别废话，今天就硬捡，我聪明就对了。我现在有点后悔，我应该最后一个，我怎么让他最后一个呢？来了来了，嘉伦来了。哎呀，我觉得是这样，我觉得我在这个节目里还是需要成长。当然现在就是我成长的第一步。人家是一期的成长，他是一关一关的成长。我只能这样说啊，第四个，我验了，我已经第四个了。我验的结果呢，跟前面三位阐述的不一样。哦，漂亮。不一样啊，亮亮。嗯，我敢发誓。谁不敢发誓？我都发三年没戏拍，我都发了。我还怕什么？三年，我连把石头大小我都摆出来了。但我告诉你，对吗？啊，是这样吗？是不是那样的？行了，到此为止吧，咱们。干我。你好，你的选择是。第一个进去的是雷子，雷子说他看到的是三块石头，我觉得他看到的一定是真的，他也没必要去说谎。第二个亮亮，他也说看到了三块石头。第三个人进去是邓伦进去之后，他说，邓伦说的什么我给忘了，但是没有关系，我后边能想起来。然后呢，任嘉伦出去之后，他说他看到的。跟大家描述的是不一样，所以说我怀疑这里面已经有一把钥匙了，已经有一个，我觉得邓伦跟我是一样的身份，我觉得是，所以说我选择把这个放进去。你可以选择一扇门，想好，德云社里面我最帅，中间这个，好，神兽碎片，啊，这个给你，这个钥匙放入。我出去怎么跟他们说呢？我说我就说里面还是三块石头。好难啊，这个游戏。对啊，小城的很轻松，只有对红门人来说难。对，对我们来说就必须得琢磨，必须得研究，是吧？好难啊。哎呀，月月，月月分析一下吧，月月。分析一下，我不用分析。话说漏，逻辑说漏了，是不是？对啊，对啊。里面啥？我选择的是没看。没看的另一种。啊，你选择换吧。
你咋换了？好吧好吧，我爆了，我爆了。又爆了。爆了、啊、我演不了，为什么给我身份？为什么？你为什么？为什么？月月，你慌什么？你我害怕。不是，我出来两句话就给我问住了，根本就想不好。我如果说谎，我上一个人知道我说谎了，对不对？我下一个人也知道我说谎，你上个人也有可能在说谎。对呀、啊，你怎么知道你上一个人跟你不是队友呢？你无所谓，出来不说实话，你别抱啊，对不对？你抱我难带你了，这就。啊，又抱一个，又抱一个，今天垮掉啊！这你是怎么弄啊？你说说，真抱了，那也不能信是吧？我不报，我不报，我就瞎搅和搅和。哥，你别说话了，你每次搅和的我都很。游戏只有我这样的人才能继续玩下去，你知道吗？否则的话太清晰了。哎，哎，哎，行行，我去，我一眼就知道了。迅哥，我可以单独跟迅哥说一句话吗？你要干啥干啥，哥。我不知道对不对，反正左边是我换的，是我拿石头换的石头。真的吗？左边，对我换的，我没验，我没看，我验吧，我一下我验我就知道了。刚才月月跟我说，他说他用第一个石头换了一个石头，啊，我该不该信他？你来来来，坐过来坐过来。你怎么有点凝重啊？我的天哪，真的！天哪，我咽了，你咽了，你别犯傻啊！你说月月不是，那完了，你又爆了，我又难带了。月月真不是，月月说的是对的。哎，这些人真是，我怎么办？但是我告诉你们，我咽了。里边现在有钥匙，现在金飞就看你了，你必须要去把它换出来，不然我跟你说，我已经看了，我们已经输了。这就是我为什么要最后一个进的原因。诸位，你等会儿，等会儿，你把钥匙取出来也不证明你是好身份呢，你只是演得更藏得更深呢。那是你们的事儿，注意看齐，好吧？哎，再见。我这太关键了，我只能赌了。玄武门开启。非常遗憾，诸位，我们的玄武门守护已经失败了。失败了，失败了，失败了。那里面有几个钥匙失败了？不能说。这也太猛了，我这那等于说还是红队赢了，宫门人赢了，宫门人没守住咱们。我刚才已经换出了一把钥匙，你换出来里边有三把钥匙。哎，他找滚水走，听他的，我听他的。报，朱雀门天鹰台有异动啊，请大人们速速前往，快点吧，要更多人失踪了。走，朱雀门，你咋分析的？债务分析报告，飞哥说的一定是假的。对，他是保准的。嗯，我觉得月哥不是假包，我觉得月哥是真包。对，是不是？对对，亮哥不用说了，我进去看的。我看的，我去看的时候有一个钥匙，里边只有钥匙，那个石头已经被换走了。嗯，朱雀门啊！看到贵妃还不拜见啊？贵妃娘娘好，都跪了。我刚刚得到了暗装店铺的线索，现在请你们来调查一下。第三个办案回来的都尉可以决定你们七位进入朱雀台的先后顺序。第三个是重点，还不能是前不能后。现在都拿上来吧。天地万物所不知，阴阳八卦生死明，应该是一个八卦阵里。拿到一句诗，叫“寒夜客来茶当酒，竹炉汤沸火初红”，应该是个卖茶的地儿啊，是不是这儿呢？有。寒夜客来茶当酒，竹炉汤沸火初红。我并不知道大人在说些什么呀。看来不是这儿，谢谢啊。来找找，这儿还挺大的呢。你是啥，大飞？寒夜客来茶当酒，竹炉汤沸火初红。我感觉像是喝茶的。我是夏季贪凉，小心着凉。我是药房吧？我应该是。哦，是一茶馆啊。
就是吃饭的地方，肯定是吃饭的喝茶的地方。金飞，哎，有问题。我有问题，你也有问题。你有问题，我们是不是一队的？你好，对，恭候多时。寒夜客来，茶当酒，竹炉汤沸，火初红。恭喜都尉，这句诗句正是在下这里的。此事我只能与一人详谈。你先来。都尉，请收锦囊一枚，这是时空碎片的钥匙。OK。拿到什么线索？交流一下。我这个很简单，给了我一把钥匙。那你身份就已经清晰了？怎么可能呢？那怎么可能不是呢？你现在敢不敢结盟？我觉得咱俩还没结盟吗？咱俩不是一直在互相掩护吗？行吧 ，OK， 行吧，一会儿见，玄哥。你好，都尉，赠予锦囊一枚。嗯哼，一把钥匙，有点意思。好，走了。你是啥词儿啊？小心着凉。对，我也小心着凉啊。那咱一块儿找呗。药铺在哪边？那边没有，我去了没有。药铺在哪儿？哎，药铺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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好，我来完成一个任务。欢迎您来到999感冒灵药铺，请说出您的爱好。夏季贪凉，小心着凉。为了大人查案方便呐、啊，特别给大人准备了一件宝物。神机弩击中对手后，抽走对方一个锦囊。大人一定要解救我们长安城啊！好的，我来了。夏季贪凉，小心着凉。哎，跟月月的不一样吗？特别给大人准备了搜查令，可以查验对方随身携带的所有锦囊。Oh my god！ 大人一定要赶紧破案，解救我们长安城啊！好，放心，交给我了。天地之间有杆秤，拿秤砣。哟，这位大人是算一卦还是如何？摸骨算命啊。嗯，对。你手上拿的是啥？拿的是线索。哦，对上。这个锦囊里面是藏有打开时空之门的钥匙。干啥？溜达溜达，你快去别处吧，你别的要不抢不上了。你走，大人。我不走，你这是完事儿了。如果你有事，您请便。行。这个锦囊中，有一把，是钥匙是吧？哎，时空之门的钥匙。博山炉中沉香火，双烟一气，林子霞，不就是这家店吗？一定跟香气有关。你好，我有一个这个东西。好，这儿有一个碎片。就这样？怎么着？拿了啥了？拿了个东西。锦囊里面是啥？我不看了，这样利于我过后游戏的发挥。嘉伦绝对有身份。这不第一次来吗？先忘掉身份这个事情。哎，拿到任务了吗？我没拿着。你为啥没拿着啊？我那地方是个空的。真的，真是个空气囊。他们说有地儿有东西，有地儿没东西。哦，咱盘一盘谁第三个进。我觉得你第三。对，让雷第三个进，谁不同意谁有问题。可以啊，那你就看打牌吧。那你给我往后整整呗。好玩吗？我白活白活啊。哎，那进去一个呀、啊。走。第一个回来的是月都哎，第二个进来。谁第二个？你去吧。嗯，我第三个呀，大家不投票让我那啥吗？我进去，你进去，我进去，你进去完了啊。好，第二个进来贾都尉，第三个进来是雷都尉吗？是的，王后。我是贵妃。啊，贵妃。第三个办案回来的雷都尉，现在你有权利来决定你们七位进入朱雀门的先后顺序。来表个态，谁想第一个进？我可以。我得留着你分析呢，对，得留着你分析。但我表态了啊，好，你不用看谁，你现在觉得谁是那什么，你就让他第一个进去。对呀，公文人是吧？啊，郭敬明第一个进。
想想亮第二个，你这么不相信我吗？然后中间隔一个那个嘉伦，师傅你第四个，好，伦伦你排第五，我第六，你第七，我第七，我最后，好 ，OK。你好，你好，嗯，这把又怎么弄啊？这里边现在没有钥匙，有两种选择的机会，一种调换一扇门里边的东西，第二查验三扇门里边的东西。现在玩明白了吗？嘉伦，哎呀，我有一个自己的思路，那你说出来呀。对，我们哥几个帮你分析分析。你怕说错，要是观众说你傻是吧？我们都是这么成长的。我个人觉得啊，我依照第一轮玩下来，我觉得首先嘉英哥应该是守门人，然后亮哥和邓伦应该其中有一个人肯定是攻门人。来。搜查令，我搜贾乃亮，俩人一块儿进啊？没有，我有东西，我搜他，钥匙呢？嗯，你可以拿，没问题。这是什么东西？刚才算卦的给我的。这是个钥匙是吧？那我不是，我们小城的，从来没有钥匙的呀。我可以现在给你，没有问题。我不要了，我收出来了。好了，亮哥是不是有钥匙？是这样啊。我是有把钥匙，是我刚才拿到线索去算卦的那个地方，算卦的没有给伦伦，把这个钥匙给了我了。算卦的要给我这把钥匙，是谁要想陷害我是怎么的？亮亮演挺像啊，没事没事，我们都信了。好吧，事到如今没有办法了，我现在我必须得放进几个，只能把这个拿出来。稍等啊，我是从现代世界来的长安梦境唤醒员，今天的任务正是打开时空之门。我有身份。这是时空之门的钥匙，大人您看看。极限挑战即将录完了，这将是我在极限挑战扳回我自己心脏的一局。啊这一次你不能再让别人发现了，一定要把这个藏好了。藏起来。你只有一次选择机会。这样，我现在要放钥匙的话，我后面的人厌我的话，我肯定容易爆红。以我这种拙劣的演技，我很难去能隐藏我后面的身份。但是我觉得我选择拉一口成了，让他相信我，先验一下雷子。我觉得我今天发挥的还挺好的，我就很 relax， 我很放松，相信我一定会走到最后。放这个，我只能丢车保局了，没有任何办法了，好玩了。我用个大碗换了个小碗啊。你钥匙呢？在这儿呢，还给你来。我不要这玩意儿干啥呀？那我问你一个逻辑，守门人拿到钥匙是为什么要放？没放啊，给你了。对啊，所以钥匙不会给守门的。但是他就占着一个钥匙，也有可能。没事，下一把我再搜你。搜啊，随便搜，随便搜。我刚才分析了一下，因为嘉伦是第一次来的，应该肯定给他一个身份。嘉伦肯定是放，我觉得他也像，对他像好人，是不是？哎，嘉伦回来了。我给大家一个信息吧，我又验了，除了左边那个，另外两个里面肯定有一或两把钥匙。你这等于没说呀？你要这样，我们就会怀疑你。行，最右边这边是把钥匙。之前你之前谁进去了？郭京飞进去了。我进去了。亮亮没放。那现在有一个了，也不一定，万一你说的假话呢？好了，差不多了。阅读位。那我把钥匙换出来吧。能证明啥？你都自爆了。你好，刚才任嘉伦出去说第三个是钥匙。反正现在我手里也没有钥匙，没有卡片，那我就选择验一回。好的，承受碎片，承受碎片，嗯，钥匙，嗯，好。看月月怎么想，月月这个挺关键的。我也是验的，我十分确定我跟任嘉伦是一个身份。哇，你还把我整懵了。
可以，你这还行，你这有点技术含量，出来犯个坏啊，挺好。行了，下一个。现在只有他们都放，我们才能赢。但是我就不知道月哥放没放。我放。好吧。出现反转喽。什么情况？我随便拿了一个，因为我验没意义，因为你也得验啊。你拿了一个啥？我一会儿跟你说吧。行。好，验，打开。钥匙。哦。神兽碎片。哦。钥匙。好，知道了。伦伦，你拿的是哪个？哪个抽屉？我先不说了。但事实现在确实出现反转了啊。嘉伦说的是对的，最右边是钥匙。但是第一个也是钥匙，所以你去，你要是守门人的话，你给我拿出来一个。行，这一把我选择朱雀门，守卫成功。祝贺你们守住了朱雀门！耶！哎，我来说啊，第一个进去的大飞他就放了一把钥匙，第二个是亮亮进去，亮亮没敢放。什么叫我没敢放？我是好人，我没敢放。不是，亮亮没法放，不是没敢放。嘉伦看到的跟我看到的是一模一样，第四个人放的是钥匙，伦伦。有人踩你，你说。我觉得嘉伦有说谎话的嫌疑。嗯，因为你是我一直采访的，所以你出来直接说了一句跟嘉伦想的是一样，所以我觉得他有问题。我进去，我为什么没有验？是因为他说他验，他说他拿，所以我验没意义了。我就是蒙一个，万一我要能碰上钥匙，我就拿出来了，就这么简单。那等于是你抽完中间之前就已经有两把钥匙？那我不知道。镇守的青龙门出现了异动，请各位大人火速前往。你少钱点是吧？如果你要是好身份，只能靠咱俩。你要是工程人，我可难了这回。我这么说吧，哥，我也不发誓啥玩意儿的啊。我觉得我是一直在帮着好人玩呢。对的呀，我觉得是的。所以我没理由是坏人。对，坏身份。而且第一轮我是第三个进去的，我啥也不知道。哎，走偏了，人在这儿呢。各位都尉，哎呀，本王在此恭候多时了啊！是这样的，听闻这个长安城混入了贼人，咱这个青龙门啊也有一点松动，所以呢，请各位都尉过来查看一番。但是呢，要想入此关，有一个条件，就是必须精通马术。所以呢，本王啊会把我的神驹一匹一匹的牵出来，然后每人认领一匹啊，就在这个本王的这个小小的马场上面比试一下。来来啊！你看，本王遍寻天下的各种神驹，骠马呀，赤兔马、汗血宝马、绝影，有绝影好，这牛了，路虎马，路虎马，我就要这路虎马，你就代言啊，舒服，肯定是真马呀。我想要杀鹿子，杀鹿子好听，啥鹿子？啥鹿子？那我就汗血宝马。岳都尉，乌骓。项羽呗。绝影。赤兔马。我选鹿。哈哈哈哈哈！你行，还有啥？没有鹿虎他的。就这一个。那我选黄彪。黄彪马。来，每一匹马对应相应的锦囊。我又搜查，我的侍卫把后边的那个马杆和马球都拿出来。我发装备了，哇，大锤啊！这是我的萨鹿子，我是，我粪咬子，都什么武器？你们轮轮啥？大锤子。每个人的工具不一样是吧？我这啥？哎呀，你这鸡毛掸子！这啥呀？瞧这漂亮！亮哥，咱俩一挂了吧？我是掸灰，你是扫尘。路虎我的。
啥东西撩人家？各位都尉，马就在筐里面。马？啊。自己充气啊。怎么的？特别好。这能穿出来吗？斑马。蔫了，头歪，我没气儿了，我这又。这马一看困了，他这怎么那么结实啊？七位都尉，请随本王到起跑线来，宣布马场上的规则：大家只能用马杆击打球，然后用马球击破前面看到的七扇球门。被击破球门的那个人就会成为击球者的随从，然后击球者可以任意安排随从干任何事儿，击中了可以记一分。本王彰显王室风范，当中用手啊、用脚啊、用头啊顶破这球门，要受惩罚。第一名可以得到本王的奖励。哪是我呀？左边第二个你。为什么把我画成那样啊？月月画的像啊，我那太方了脸。明博，快走啊！出去怎么办？咋想你这样啊？打回来，打回来。打回来，别自娱自乐。你们都守门啊，传过来。哎哎哎，你得抛起来，抛起来，然后打哪个？我的嘴！贾乃亮现在是雷佳音的随从。随从能干嘛？你安排他干嘛都行。配合啊，亮亮，一会儿你站在我的画像前，然后替我阻挡啊。hold住你，必须的。我只能守住我自己。你可以用咸鱼包住他吗？哎，这倒是个办法。好，大哥走啊，走你。哎，这是什么？给我来，护我，护着我，我收你啊！你碰我就收你啊！要我不碰你啊！哎呀！我这个可狠了。哎，快走快走，他没人，他拿那个咸鱼护着呢。哎呀，哎呦，邓伦现在是郭都尉的随从。目前的战况啊，郭京飞一分，雷佳音一分，最后一轮预备打出来。大哥，
呢？何苦？今日在此，让我们决一死战吧。伦伦，来。啊！完了，飞哥拿着了，挡住他，挡住他！扔过来，扔过来，哥哥，嗯。往天上扔，往天上扔，快点，大哥！哎呀，往我这整，这儿，你用手不行啊？我没有手，我搂啊。蒋奶奶用手递的，我这是蹄子。雷都尉又得一分，好，各位都尉，看到七位这么拼搏啊，长安城有望啊！今天这个马术比赛，恭喜雷都尉获胜了。您的优待就是可以优先安排顺序。好，对，我这有那个神机弩，要不用了。走，我坐你边边上好不好？我是弩，你是弩。我这个可以要一个锦囊。各位都尉辛苦了啊，雷都尉，现在您优先权，您可以安排大家进去的顺序。不是，我觉得先用道具，先把这个用了、啊。我先搜吧，我有搜查令。你先搜，我搜谁的呀？飞哥，我搜郭京飞。这啥呀？恨我姐？恨我姐老恨了。反正你有钥匙是吧？嗯，这是。这也是啊，这还有钥匙？你怎么俩钥匙啊？自己人啊。那你怎么有俩呢？那你就别管了。你要用我的时候，我自然会出现的，你放心。好了，我搜完了。啊？抗龙茧什么东西？什么？还有抗龙茧？它有神器吧？你搜郭京飞。为什么？搜，我搜了，搜出来了，它有钥匙。别打我，这太疼了。这个你要干嘛？我射你一下，把你的锦囊给我。咱自己人，你打我干嘛呀？他说我跟他是自己人。什么？哦，那你就不表明身份了？缺心眼啊，雷佳音，咋回事？你看不清楚啊？全清楚了呀。啥清楚了？你是谁？我知道啊。我是谁？我是谁？我从哪儿来的？我在哪儿？你打不打？打啊。那把他打了，我这还用吗？不用了吧？打，兄弟，我也打。打他，他俩钥匙。哦，俩钥匙啊？不是他怎么？我不知道。我觉得他一定有问题。咱才玩了几轮游戏，他怎么那么多东西啊？是的呀，有俩钥匙，为啥有俩钥匙？他们。你说 A、B、C， 你选哪个？从这边数开始 ，A、B、C 啊。啊啊。A。钥匙，咱现在最像好人是咱仨里头如果要握一个，那就不好赢。我为什么不像好人？那你这样行不行？第四像守门人。行。那第四是守门人，你也像公平的呀？咱一共七个，能公布你拿啥吗？啊，得清一个，把郭京飞清掉，放最后，还得打郭京飞。再打摸，再打一个，还打我啊？你就交出来吧。哎，啊，雷呀！我咋的？我玩不对啊？哎，你肯定是有问题。真犟！把这都交出来了，还有问题？这也是犟。我得有匠人精神呢，还犟？我真不是。你要说今儿个只有一个或两个，你说你不是大概信？你只有闭眼睛砸一个三个嘴巴子，这俩叭扇一下，扇一下就有一个是。什么呀？不是太冷了没有？还有抗龙茧。我打你吧，师哥。又打我呀？他没了。他说你还有个什么什么玩意儿？他要抗龙茧，要好东西是吧？不是他搜着了，那我不拿呀、啊？我们打他，把那别人有啥我也不知道。别打，我给你。我打一下。别打了，我打一下。台下人走过，不知旧颜色。师哥，来吧。
对不起，我也不想这样。空中奖干嘛的？那就得问我喽。太坏了！我这宝物多的是，你知道吗？哎，说明知道吧？那你得一块给我。凭什么呀？这一套的。谁说我没？我这没在锦囊里，怎么了？抗龙茧的作用啊，是冻结一个人。别说了，别说了，给。被击中者失去一次时空之门检验。我先排顺序。嗯，你先排顺序，先排顺序。郭京飞最后一个。好。然后，他啥也没有，他没有用。你把他放第一个，是咱判断不出来。他最后一个，他没有用。然后我在中间站着，我看一看。我把我自己排第三。然后第一个任嘉伦，第二个月月，迅哥你兜底吧。我兜底，我倒二。啊，你倒二。最后他不起作用了。轮轮第五，你第四。好。那任都尉，青龙门在那边。好啊。哎，第一个，走一趟。哎呀，又见面了。你好，你好。第一个能干啥？我今天如果我玩的不好，我只能说伦伦是红城人。你怎么又说我？但伦伦是好人，我就是赢的。嗯，你老说我，你真是。但我你是好人。都我当然是好人，我太明显了。太明显了。那咱仨是好人，咱仨也太明显了。太明显了。嘉伦，你想不想跟我们分享？哎，你们知道这一轮第一个进去之后里面的东西是什么吗？不知道啊，我们当然不知道啊。就现在你们觉得里面东西应该是什么呢？石头啊。三个石头是吗？啊。又找雷来了。又找雷了。雷佳音怎么七七你是男一啊？怎么回事啊？你的亲和力从哪儿来的我就不知道啊。我进去的时候他们跟我说里面的东西是上一轮的三个。上一轮最后幸挂走着走着的给换了。我把右轮换了。现在三个轮空的，我能保证的就是右边的是空的，因为我换的是右边。把钥匙你给换出来了。哦，这样啊。月月，你进去看看。好。这一把钥匙我就不放了，然后我下个人是雷，雷肯定会验我的，我就跟雷说实话，我选择看一眼。人兽碎片，好。人兽碎片，好。人兽碎片，好的。我看到了三个碎片。我选择看。聊聊。聊了，走。你跟我聊。还不报啊你？我都已经这么明显了，你还不管我？不是，我们是一伙的，你不是好人。我没骗你，咱不能这样。你告诉我，你是不是？你肯定是。我是。你肯定是吧？我是。嘉伦是吗？嘉伦是好的。亮亮，我知道。大哥，哎，我表忠心，放你这儿，你自己搜一下，啥也没有啊，好吧？好，你搜一下。啊，不搜了，不搜，进去吧。鞋搜不搜？不搜，不搜，不搜。你都搜。好好。行吧。好，很快啊。我放一个，选择一个。我选择中间那个。好，神兽碎片。好，我现在相信的是伦伦、郭京飞、小月月，我们是一伙的。我现在必须要死保伦伦，因为现在雷佳音特别信伦伦，我觉得他伦伦是决定我们的胜负的最关键的一道防线。我验。这把应该是亮哥放的，这一把我觉得输的可能性比较大了，现在大家都不敢放了。行吧。啊，你是干嘛的？验什么？有。有是吗？哦，有。你打我干啥哥？我啥也没拿进去了，我能有啥呀？字儿都能抠掉的，你不能其他地儿藏一个。嘉伦上来就跟我说，说里边不是空盘，里边是有一个的，最右边的他给拿出来了，所以月月进去的时候他没敢放，我觉得里边是仨石头，我是第三个进去的，我进去的时候是没有的，然后亮亮进去啊，你进去的，你要说有一个的话，那不是你就是亮亮。你验了吗？验了。有几个？
他跟你说几个？他说一个。是一个是吧？对，哪个位置？那个在哪个位置？他说哪个位置？他让我问你。这样行吗？你单独问，因为我现在不能百分之百相信他。我可以告诉你在哪个位置，但你不能跟他说。可以啊，你可以听他说，但你不能跟他说。好，不听，好吧，好。在中间。你就验证就行了。中间。是吗？最后一个大飞，我去了根本就没用。哎，对，我可以看看。哈哈哈哈，哎呦，我瞧瞧，凑凑热闹。你们猜怎么着？我有一个这个，这是岳云鹏给我的。只要你懂，我们慢慢得说一下它的珍贵呀。走吧。收了，什么情况？我检查了一下啊，哎呦，结果你们瞧好吧，我就告诉你们瞧好，这把横，这把太横了。来吧，公布吧，这一轮青龙门。守住，守住。好，青龙门守卫成功。这是岳云鹏给我的，他完全相信我是跟他是一伙的，他想让我塞进去。我前面准备装成宫门的人。你别抱了，对不对？是不是？我难带你了，这就。我已经接近月月了，月月现在相信我是宫门的人。月月，你太可爱了。凡天花海有一洞，请各位大人火速前往。走，走，凡天花海，花里头是吧？漂亮，拍个照。诸位好，我是镇守在白虎门的骠骑大将军，姓刘，名畅。司乘跟我说，你们七个人要通过我的白虎门。所以我已在我白虎门下布下了三国阵。要通过白虎门，首先要破阵，抢占烽火台。现在我们在的就是我白虎门的大本营，在这周围有六个烽火台。七位呢分成三个阵营，三个人为赤军，三个人为金军，剩下的一个人为青军，也就是中立军。七位就自行分组吧。我呀中立，我反正有两边不头带去。我跟你在一块儿，你别中立。我觉得我中立，把我摘出去。佳音中立，可以可以。我中立，雷佳音为清军。好，其他的六位守人守备吧，就靠命了是吧？就是这么点话。来准备，首先守备，这不出来了吗？那亮亮、月月和邓伦为赤军。赤军啊，我给各位拿一下旗帜。一个人俩，一个人俩，那我们拿这个干嘛呀？插旗是不是？对，一共有六个烽火台，每个烽火台都有一个锦囊，插入旗帜就可以获得锦囊。而清军从头至尾没有插旗的权利，那我就没有锦囊喽。对，然后等待我敲锣开启第二关。第二关争夺烽火台，把对方的旗帜拔下来，把自己的旗帜插上去。此时狼烟四起，抢占成功。切记，每一个烽火台只能被抢占一次。六个烽火台全部被占领后，游戏结束。插的旗子多的阵营获胜。那么如果最后金军和赤军打平，则清军获胜。我获胜，我又排顺序是吧？对，你有一个特别的防御道具啊，金钟罩、乾坤圈啊，凡是被套住的人啊，三分钟不能动。好，好，请两队在自己的阵营排兵布阵。咱们三个肯定都插了。第二轮，我觉得到最后啊，关键就在雷佳音，佳音他
他控谁，谁就少一个。对，这样，月，你改条路，那是你的路。一会儿出来，咱们就在这边，离着近。我负责那个。中间，我上那边。我上那儿吧，我上会员。你干嘛？到底不是，这是分配好了不就完了吗？你非得要跟我争一个？那我们就这几个，那怎么的？那你坐那边去。他现在要干这个，那我哪争得过他呀？他要弄那算了，那放弃。鸣锣开练。他哪儿啊？这个伦伦有锦囊，亢龙检被击中者失去一次时空殖民检验的机会，这个好。Yes， 钥匙，亢龙检啊，碎片，还有一把钥匙，我真的是太富有了。嘿。这算啥事儿啊？你说说，都拿的什么锦囊啊？他们第二关争夺烽火台即将开始。那我走了，他过来把我怎么办？完了就被别人了。对啊，那就别动了，我肯定守啊。你说我要帮着我们队的飞哥和迅哥吗？他们俩是我怀疑的人。抢迅哥那个了，但是迅哥要不走怎么办？开始了，第二轮。拔他们的旗子，要拔我们的旗子吗？走开。拔他们的旗子。六哥，跟我走。我得寻动他们的了。拔了我们的旗啊！对，这个不弄，什么？这篦子拔，这篦子拔，漂亮！我去找小月月去，你拦着吧。拦着我啊！好，乖啊，乖，让着师傅，好不好？腰疼啊，不敢了。哎，快，过来帮我！插旗，插他们旗。在那边，亮哥，那边，亮哥，红的。亮哥，好，来了。漂亮，干得漂亮！已经晚了，为时已晚。啊！红现在三了，我得去帮黄。啊，你金，你赶紧擦去。我没有，我擦完了，我守住这边。我只能看住一个了啊！好了，拔出来了，你也得插上你的旗才行。好了，插上了。好了。这俩年轻大小伙子。
赢了，我拿那个抗龙剑，你现在可以报我的角色。好，4-2，赤队获胜。你们练，你们练。那请好，那么请赤队的三位来推选出一位都尉长。另外提醒一下，若这扇门守住了，我们长安城就安全了，所以请各位谨慎选择。我是这么认为的，大家都说自己守城的，你们仨里你们觉得谁最像？那我来吧。刚才你没有锦囊，锦囊里的东西要不要用一下？那我没有搜的，我直接就是拿的。但拿东西没啥用，现在我又是个这玩意儿啊。我用。你是什么？抗龙剑。用在谁身上？你。哎，到了。那我就最后一个了。可以啊，你自己想。但本来我想也宅我自己，我想把我放前面的。啊，那你不在了，那我这没有能信任的人了。那就这样，你第一个。你看，你看，郭京飞，你打他一枪才给他放低。他拿锦囊，锦囊要是钥匙，他放前头可能有用。你倒不打他一枪，轻功他一下。你知道吗？我先排吧，让你排吧。我先什么都不用，我先排。一、二，三四五六。好，好吧，还是我是一是吧？对。好，再见。这和上一轮的内容是一样的，啊，一模一样的。嗯，好，我换了，中间的。好。这个现在这三个里面全都是砖，我已经被别人怀疑的已经受够了，我就明着玩，在这个游戏里明着玩也能赢，这是一种本领。我现在要跳最左面这个，放钥匙，我不用相信，这局我赢定了。换啥了？换啥了？啊，还是验了？我不用验，换我跳了，我就直接放钥匙了。那反正我就去换呗，我去换啊。明着玩多有意思。他没明着玩，他现在我都不知道他是真是假。你们守城的，咱仨一伙的，是不是？啊，这也是说跟我一伙的这仨。哎，好，我是被骗大的。我这么着吧，我今天啊，我就跟大家就在这交底儿了。邓伦绝对是攻城人，你们信不信我吧？不是他老你老针对我呀，你这一天都不放过我，我就想缠着你。你知道木秀林中风必摧之吗？谁让你老那么聪明呢，长得还帅，谁拿着身份第一个都想铲除的是你，你知道吗？我觉得这样，师哥，这么玩吧，我上一轮跟这一轮，我现在我是开门人，我现在我没有钥匙。那你这里边嘎啷嘎啷的啥？那个什么呀？孩子是吧？弩啊！你现在身上有钥匙吗？没有。没有吗？我上一轮没有，对不对？这一轮又是这玩意儿。那以你的智商，你可以是开门人，把钥匙藏起来啊。是，我是可以藏，对吧？但是我得有机会得到它吧。刚才的锦囊呢？这个，就这个。我们拿的都应该是一模一样的，一砖，一把钥匙。为什么你只有一个砖，没有钥匙呢？不是每个烽火台都是有钥匙的，肯定你那烽火台有。有，你看，你怎么了？出事了，我运气不好。你抽来个石头是吧？嗯。那勋哥，你告诉我你是哪个左中右还是？这个没法说了，因为我换进去的一个，你回头跟我换了，我怎么办？虽然我换错了，但是那起码是一个瓦片啊。我告诉给你了，你把钥匙换进去了，我们不就输了吗？你可以验验右边。这把我必须得放钥匙了，因为亮亮跟我说放右边，那我放右边。
欢迎登录新浪微博关注东方卫视极限挑战官方微博，边看边聊极挑故事，也可进入极限挑战话题页参与极挑听我的极挑者联盟互动，每周解锁惊喜彩蛋。怎么着，月月？啊，你给换出来一个。换出来一个。对，我就敢说，迅哥，你为什么不敢说呢？瓦片换了一个这个，我放的是最右边。你用瓦片给他换的钥匙是吧？啊。那就说明里边应该，应该有俩瓦片，一个钥匙。如果都说的是真话的话，最后看你复盘，你兜底。那我去了。他换的最右哈，最右，迅哥没说。哎，这时候我觉得挺好玩的，特好玩。如果你是守门人，你现在还没有资格投票。啊，对啊，那就完了。你是守城的吗？我是守城的呀。还不信我？那你要是守城，你玩太烂了。怎么我玩的烂啊？我暗中保护啊。三打四还暗中保护，有什么暗中的呀？我好孤独。嗯，你别孤独，我让你信我，你信不信？不信呢？还不信？我谁都不能相信，我只相信他是个红城的。现在，亮亮，亮亮百分之百。怎么样，小伦？我做了一件事情啊。怎么了？每次你出来特别神秘。你拿的啥？我用碎片换的中间的。哦，换的是。这个钥匙，你用碎片换的他？对，我用碎片换的他。月用碎片也换的右边的，你应该看，你起码能把他俩验出来。对，我想我捋一下啊，咱后边好玩，要不然后边玩不了，都说自己守城的，怎么的？而且你证明你是守城的话，你应该看，因为我是好人，我让你看。如果你要不看，伦伦，你反而不对。他压力好，雷，你给他压力好大。当然了，那必须现在给他压力。而且咱得铁定，我得铁定你的身份，锁死你的身份，你必须得看，要怎么证明你是好人？走。台下人走过。啊！我现在我可以往里放一个，我放一个，这把肯定就赢了。但是，我又不想浪费我这把钥匙，你知道吗？哎，我想想啊。飞哥，就算飞哥没放，亮哥肯定放了。不管怎么样，月哥跟嘉伦之间总有公门人嘛，所以加上亮哥的钥匙，这里边肯定会有两个钥匙。赌一下，我赌这里边现在已经有两个了，或两个以上。我查，我不放。换验啊，验验好，好 ，OK， 这就好了。首先，我可以先告诉你们结果。结果是咱肯定是输了，这肯定。对对，但是呢，有人说谎了。啊，说吧。那我先说一部分嘛，中间和右边啊，到底是啥？有一个没有。有一个是钥匙，钥匙不对，逻辑里缺一环。缺什么一环？如果两个里边有一个是石头，就说明这俩他俩里边有一个是我的同伴。我这么跟你说吧，大哥，在你面上你那么捋，石头那个是你的人没错，但是他们谁先放什么？谁先放？不是，现在问题是你们俩有一个人在撒谎。谁俩？你和迅哥。我为什么呢？你想啊，是不是有一个石头里头？对啊。他俩对吧？对啊。那他俩一定有一个是我的人。对啊。那个人是谁呢？肯定是你，要么就迅哥。但你俩现在
哦，你按这逻辑也可以，但是我看什么告诉你就是什么。但我要相信你，我就得排除他。那你为啥不说实话呢？因为我如果当着开门人说的话，他们下边知道怎么放了。啊，好，明白。他们已经有，就算四个人没都相认，但是有可能两个或三个相认了，谁放谁不放。你说的对的，对吧？所以不能这么说。好，对啊。现在我宣布，白虎门没有守护成功。白虎门开启。报，各位大人，司承命各位大人即刻回到镇安寺复命。大头，走，走，大家聊。你让我看，我就看了。嗯。中间和左边有，右边没有。咱就先当月哥说的是真话，那他一定是守着，但是不排除他撒谎的可能。哦，但是他撒谎，那就说明他命好，因为他碰对了。嗯，但是嘉伦，我觉得一定是关的人。嗯，一定。你刚才放没放？我放了。你拿钱换的钱还是直接放的？我拿钱换的钱。你拿钱换的钱？对。所以在你进去之前，就是左边是钥匙，右边是钥匙，中间是空的。对。对吧？嗯。但是迅哥进去的时候，他说右边是石头，迅哥是第三个。你拿钱换的钱是吧？对。你确定啊？对。那就迅哥说谎了。那迅哥是什么人呢？如果迅哥说谎，迅哥就是坑人。就工程人。啊。其实我说的都很多了。嗯。我刚刚是拿那个拿碎片换的碎片，所以我最后拿的是，我是我自己这儿有一个。哦。伦伦说中间不是碎片。嗯。而且我从第一轮就开始怀疑他。嗯。我觉得你是守城的。是吧？是吗？你跟我说实话是吗？是的。是。雷啊，相信我，我守门人，我没闹，我真没闹，真的相信我。这时候再玩，你太逊了。是，你是好的，我断定了，我也是好的。好，那个谁，你说，我现在就吃不准。我他跟亮亮两个人之间，我告诉你，伦、迅哥、月月100%，伦100%，啊。今日其实长安城险象环生啊，朱雀玄武，青龙白虎。四扇时空之门皆已发生案件，能否守住我们这个长安城就看这一局了。所以各位责任重大，请就座。我做玄武。我做朱雀。我做白虎。现在在你们面前的这个日晷上放着一个司南，而我手上呢握着长安城的至宝至尊连弩。司南转到谁，谁就手握了这个连弩，可以选择向其他六个人放箭。哦，这个气球爆了，被攻击者就暂时淘汰，坐到这个椅子上。若这个球没爆，那么换成被攻击者持有这个东西。好，3、2、1，哟，哇塞，转这么快。嘿，迅哥。哦，迅哥，你也可以打自己。我为什么？因为第一发肯定不会中。谁说的？打谁？你看呢？我也得看你态度。打伦伦吧。打伦伦。Go 触片了。没用哇。你运气好。哎嘿 ，Come on。把你，那该亮亮了。廖哥，这个紧张了啊，这一下有可能中啊。亮亮，打谁？尴尬呀，有点尴尬呀，这个亮亮今天真的。来吧，大哥，我不能打亮亮，因为打了亮亮以后，亮亮肯定打我，我守城的，我得留在桌面上。他是明跳了，工程人。我是不是已经混到连被打了都好像没有资格了，是吧？那我打开师傅。啊，好，来。你为什么打我？我因为知道不会爆。
你打我啊？为什么？你打我了。好，我知道了。OK。你俩就这么玩上了是吧？哇！哇，这个有点刺激啊！看着都刺激，我的天呀、啊！师傅，你可不能再打我了。如果你要抱的话，那你就打我。打亮亮他就有枪，他就弄我，我守城的。这枪肯定他给他淘汰了。我不知道啊。亮亮，淘汰之前我先说句话。我认。蹦、这个，这个真有可能中了这个。好紧张，好刺激啊！亮亮，这完全比运气了。玩稀碎呀、啊！哎呀哎呀哎呀，这个好，这一下能爆。哇、啊哦！你为什么不断的弄我呢？我都说了不能给他，你还打他给他，我不觉得你是好身份。又是你！啊啊！打他！打不打？哥，我表我忠心了啊，哥！啊，我表我忠心了啊！啊，是的呀，金飞呀、啊！哦，哦，迅哥，我依然干伦伦，我受不了这个。反正今天一天呢，嘉伦确实也演得不错。这样，我先试一下你。来，来吧，迅哥。行，挺好的。迅哥。哇哦！哇哦！我受不了，我可以淘汰我。起码我验出来了，亮亮，大哥，梦回长安，先过我这关。你别老转了，半天打不了，他就是打不了啊。哎呀，我就在中间传来传去，挺好。哥，那你为啥自己老打他呀？我信你，那我还打谁呀？你为什么打他呢？打他他也打我，我估计我是明面的，现在谁都得打我，只有你保我。哎，你俩生死局吧，你俩现在就搂抱搂抱，敢不敢玩生死局？生死局了，敢不敢玩？我搂抱，我要死了呢，伦伦。你死了，我在了呀。那万一他死了呢？那怎么也不能留着他吧？来吧，就这么玩了，我喜欢。哎呀！哎呀！靠你了！来，守城队都坐了。哥，我先打谁啊？这他怎么办？都是红城人，打他呀，做掉一个呀。先把嘉伦灭了吧。为什么？为什么？你灭我？为什么？哎呀！哟，嘉伦，嘉伦，你就念名吧，你冲那边，冲那边，我真害怕这玩意儿。亮哥，啊！我有自信护体。再离远一点，好不好？
我要为我大哥报仇，竟然让他留到了这么最后。杨哥，对不起啊，为了我们共同的事业。哇，这个漂亮了，这个漂亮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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亮了。你没那种命呀。我很开心，一切都不重要，我很开心。邓伦赢了，你可以安排最后的进门顺序，但这一轮需要三把钥匙才能打开中央时空大门。第一个进去的是雷佳音先生。第二个进去的是郭京飞先生。第三个是任嘉伦先生。第四个是王迅先生。第五个是岳云鹏先生。第六个是贾乃亮先生。第七个是邓伦先生。我有钥匙。所以到最后我们俩已经赢了，我觉得真的。大哥先放。大势已去，留个纪念吧。师哥，你别老……我告诉你，我就妒忌那种又有才华又漂亮的男孩，那是本能，你知道吗？行了，那我去投去了。说不定三个人投一个地方，说不定呢。有个放中间，兄弟默契左中右，我们赢了。有，赢了。这样吧，胖龙姐啊，我用一下，那就邓伦不能进去。我推出来了。你说说你推出来的情况。他是手上人。岳哥和亮哥拉我一起合作，我就觉得他们俩有问题。他们能拉一个同伙就拉一个同伙。我换右边的。如果这一盘我们输了，邓伦和王迅，我怀疑他们俩。来，我看看玄黄塔之门是否被打开了。玄黄塔开启。梦境唤醒，明白了。反正我得后边进，我觉得。我用我的这把钥匙，去换一个石头。告诉你们，我验了，里边现在有钥匙。我第六，你第七。我第七，我最后。OK， 太好了。这一轮情况比较复杂，没法让我们开门对赢。我现在把这个钥匙拿出去。现在我觉得这个锦囊是个麻烦事，我还是给它放着吧，等我们队友来拿。但因为这把我们必须得换，我再说。换错了，出事了。你拿石头换石头对吧？对呀，这个打开是个石头。我先把左边这个换出来，换一个。迅哥，我真没猜出来啊！迅哥永远老谋深算啊！真的，迅哥真的女王。老谋深算，迅哥，老谋深算，你们。恭喜各位回到现实世界。我在这个游戏里是玩啥啥不赢，被队友怀疑第一名。但你今天贡献是最大的。你今天贡献太大了，如果没有你的话，我们很难真的就藏下来。还是要拼尽努力挺到最后，因为我不是一个人在战斗，我是跟所有的队友们在一起，很开心。而且今天特别欢迎我们的嘉伦也来到这里来体验一下我们的极挑兄弟团的这样的一个乐趣。感谢哥哥们照顾，真的谢谢谢谢，很开心可以来到这儿。常来，欢迎嘉伦。常来常来，感谢感谢。然后今天我说实话，我其实今天有点心里对我大哥有点愧疚，你知道吗？
没有没有，这一期了都这样，习惯了习惯了。但是我觉得啊，你们是以为这是真实存在吗？我们奋力的想把这个门打开，是想让你们回到一个。你也到我们那儿去看看。哦，到我们那儿去串串门。你们那时候什么样了？那时候？我们现在已经用 X50。哎呦呦呦！我们那还有汽车路虎，有保险吗？中国人保，完美的结果，完美的结果。真想过去看看。其实你们四个呀，代表着现代文明。现代文明啊，虽然强大，但是不要忘记根，文化底蕴还在这里。我们这一期节目录得很有意思。极限挑战，这就是爱，一起拼，一